小朋友们，你们了解三字经吗？三字经是中国传统社会最有代表性的蒙学读物之一，就相当于我国古代儿童识字学习的课本。据传，三字经成书于我国的南宋时期，距现在已经700多年了。这本书虽然才1000多字，却包含了传统社会的自然、人文、历史以及人生哲理等各方面的内容，很不简单呐。另外，它三字一句朗朗上口，非常适合诵读。好，让我们一起来诵读《三字经》吧。人之初，性本善。人之初，性本善。性相近，习相远。性相近，习相远。苟不教，性乃迁。苟不教，性乃迁。教之道，贵以专。教之道，贵以专。昔孟母，择邻处。昔孟母，择邻处。子不学，断机杼。子不学，断机杼。窦燕山，有义方。窦燕山，有义方。教五子，名俱扬。教五子，名俱扬。养不教，父之过。养不教，父之过。教不严，师之惰。教不严，师之惰。子不学，非所宜。子不学，非所宜。幼不学，老何为？幼不学，老何为？玉不琢，不成器。玉不琢，不成器。人不学，不知义。人不学，不知义。为人子，方少时。为人子，方少时。亲师友，习礼仪。亲师友，习礼仪。香九龄，能温席。香九龄，能温席。孝于亲，所当执。孝于亲，所当执。融四岁，能让梨。融四岁，能让梨。悌于长，宜先知。悌于长，宜先知。